天玩的真开心，不过好晚了，我有点困了。我也困了，但2楼晚上总是会有点吓人。怕什么？我们都在1楼，又不是去鬼屋。可是你们有听到2楼有时候会砰砰响，像是有人在敲东西。我好像隐约也听到过，但没在意。我每次听到觉得像是有人在楼上走动。那是什么？我就说了嘛，2楼真的有问题。别慌，可能是风吹了，或者是什么东西掉下来。我不要叫了，我就要在这里，你们去看看。那我和龙金上去看。呀，我害怕，我就在楼下盖着被子睡觉。你听到了吗？好像声音是从客厅传来的。过去看看。不是窗帘，风吹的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我还以为是什么灵异事件。但为什么平时没有这么明显呢？仔细看呢，发现窗帘的摆动方式不太自然，似乎好像不是单动或风吹动，而是偶尔会卡顿一下，像是被什么东西轻轻拐了一下。怎么了？可能窗帘后面有什么东西，比如挂钩或者……睡觉仔是不是养了猫啊？没有啊，他家里没有猫。发现它确实有点紧绷，可能是之前被调过位置，导致风吹时偶尔会拍到天花板。声音是从这个窗帘拍打屋顶或者墙壁造成的，没有什么可怕的。我就说嘛，哪有什么鬼？怎么样？2楼有鬼吗？没有鬼，是窗帘被风吹的。它偶尔会拍到天花板，所以听起来像碰碰声。真的只是窗帘。不过我注意到那个窗帘的摆动有点奇怪，可能是之前有被调过，或者你最近有没有动过2楼的窗帘啊？我前几天有挂下新窗帘，但没挂好，就先放在那边了。对，是你自己弄的。那我会把它拉好一点。哈哈哈，哈哈哈，嘿嘿嘿，不。哎呦no，不是，就是哈哈哈，嘿嘿嘿，不。